家好，今日同大家去坐重开嘅山顶缆车。山顶缆车自去年停驶，进行车站同埋车厢嘅升级，去到今年8月27号终于重新开放啦。闭幕第三日，我哋即刻去体验一下。以前嘅花园道站扩建之后，而家改称中环总站。缆车车厢就换咗第六代，可以每次载到210人。缆车站嘅入口依然系中环圣约翰大厦，但系月台就向山顶嘅方向移高咗33米。由门口行去月台，就算唔使排队都要行一阵。好彩呢个长长嘅走廊经过布置之后，充满特色，绝对唔会闷。我哋一起去睇下。官网而家做紧优惠，来回车票连埋凌霄阁嘅观景台系99蚊。买嘅时候可以揀时段优先进场。我哋嚟到嘅时候唔算太多人，所以都冇分特别嘅时段，所有人都可以直接入去排队等车。排队嘅走廊摆咗好多展品，例如呢一个系介绍列车所用嘅动力装置，而另外仲有旧嘅车厢模型。同埋以前车长嘅服饰。顺住排队嘅走廊一路行，跟住就嚟到一个可以打卡嘅位置。呢度嘅天花同埋两边嘅墙壁都装咗巨型嘅荧幕，整到好似郊外嘅风景咁样，真係有身处奇境嘅感觉。好多人都喺呢度打卡。新嘅室内候车区可以容纳多达1300多人，呢度就係今日排队嘅樽颈位。啲人龙正由头先好阔嘅走廊进入呢个好窄嘅扶手电梯。由于月台比以前向上移动咗33米，个位置比较高，所以有呢条扶手电梯上山就轻松好多啦。终于嚟到月台啦！由门口到呢度加埋排队，总共用咗12分钟，都唔算太耐。新嘅月台同埋车厢嘅地台高度一致，方便伤残人士可以用。呢个设计都几贴心。对面就系回程嘅月台。而呢个月台一出去就是世界自然基金会的访客中心。缆车啱啱重开，有好多缆车迷系特登嚟呢度感受呢一刻同埋影相留念。虽然我唔系山顶缆车迷，但系睇住个缆车慢慢驶入车站嘅时候，心入边都有啲小激动。一来佢好有历史价值，另外亦都好似喺主题乐园玩紧机动游戏咁嘅感觉。新的车厢很阔落，它的座位全部都是木凳，令我想起日本的观光列车。由于车行的大部分都是倾斜的山路，所以木凳都是跟着倾斜，等乘客可以坐得舒服一点。到总站的时候，所有客人必须落车，还有职员巡视确保安全。车厢的地下是波浪形设计，站的时候就没那么容易跣脚了。我坐的这个是双人位，坐下去都挺阔落，而旁边那些就是可以坐3个人的座位。一开车就明显是开始上山的感觉，而且条路轨还很快就变得很斜。车厢两边都有非常大的景观玻璃，再加上连个天花板都是透明的，令我想起日本又或者欧洲那些观景的铁路。在香港这个石屎森林的正中间有一个这样的观光缆车，其实想落都是一件挺神奇的事。山顶缆车全段总共有6个站，而在梅道站和百家道站附近的风景就是最漂亮的，可以看到半山和维多利亚港的景色。而百家道站本身的建筑也很漂亮，有很多拱门，走过的时候很有诗意。到这个站之后，很快就到山顶总站了。月台的设计很简单，左入右出，斜道和车厢一致。而这个绿色的车厢真的挺好看，结合了古典和现代的感觉。缆车完成上落客之后，就会沿路回去山下边。这个角度看就好像坐紧倒车那样。坐缆车落山的体验我们一阵间再介绍，现在看了山顶凌霄阁的观景台先啦。我哋买嘅套票系包埋缆车嘅来回车票，同埋摩天阁428观景台，即系凌霄阁嘅天台。缆车一出闸就系山顶市集，有几档卖手信嘅铺头。
卖的纪念品就没什么特别，有点像女人街找到的那些。另外就有山顶经典的蜡手袋，即是用蜡做一个手部的倒模作为纪念，原来 BB 脚仔都做得的。凌霄阁有点像一个小型的商场，中间是一个中庭，而窗边就是扶手电梯。现在缆车开返，以平日来讲，这里都真的算是挺多人。在凌霄阁的落地玻璃窗已经可以看到很壮阔的维多利亚港景色。我们现在就逐层搭扶手电梯向上去摩天阁，这个就是我们一阵间要去的摩天阁428观景台，距离水平面428米，是香港最高的360度观景台，亦即是凌霄阁的天台。搭了很多次的电梯之后，终于去到观景台的入口了。这里收费单次成人门票是75元，所以99元的套票包来回车飞和观景台都真是挺抵。这里的风景真的非常壮观，就好像香港的明信片一样，如果有外国的朋友来香港，真的非常值得带他们来看看。观景台分为上下两层，上层有少少座位可以坐在这里休息，这里也都有外国很流行的 Love Lock， 这个是要另外付钱去买的。不过我觉得它的颜色和设计和我们眼前维多利亚港的风景就不是太合衬。它隔离这个红色的巨型竹院心环叫做在太平山顶雪爱你，是一个很受欢迎的打卡位。而这个角落就是整个观景台风景最漂亮的地方了，更加有一个望远镜给你慢慢欣赏。凌霄阁其实还有些其他东西玩的，例如有一个免费的搞错 3D 艺趣坊，入面主要是给你影相打卡的，这里成日都有很多人排队。还有另外一个活动是可以影相的，这个叫做趣味时光留影馆，不过它就是需要另外收费，入面有老香港和欧陆花园可以给游客 selfie， 暂时就比较少人来这里。另外还有老少咸宜的夹公仔机，还有山顶出名的香港杜莎夫人蜡像馆。虽然我没有在吃东西，但是看下去有些餐厅的风景都真的很不错，看到整个维多利亚港很吸引。如果吃东西的话，对面都还有山顶广场，有很多食肆可以选择。不经不觉都已经是黄昏了，是时候坐回缆车回家了。回程的缆车虽然要排队，但是人就不算太多，大约等了10分钟左右就可以上到车了。这架新的列车载客量都真的挺大，整个月台明明站满人，一架车都可以载得晒，而且还有位坐添。整体来讲，今次缆车和凌霄阁的体验都非常不错。第六代的全铝制绿色车厢很阔落，有巨型的玻璃窗和玻璃顶，由瑞士的厂商制造，令我想起瑞士的黄金快线列车。而木制的座位又有些日本观光列车的感觉，配合埋窗外面香港壮阔的维多利亚港景致，无论本地或者游客都值得来试一试。虽然今次重开之后车费比以前加了很多，但是作为一个有历史价值的观光旅游项目，这个价钱算是很合理。我们买的来回车费加观景台是99元，可以玩足半日，比起安平360等其他的景点，这个收费其实真的不算贵。最重要的是我觉得它价格调整的同时，整个旅程的体验包括软硬件和服务都令人觉得很满意，真是令人有一种观光旅游的感觉，而不是只是乘搭了一个交通工具。所以我觉得物有所值，好推荐给大家去试一下。今天的旅程就来到这里了，
希望你们喜欢我们的介绍，我们会定期介绍 staycation 旅游和美食体验。如果喜欢我们的介绍，记住订阅和 like， 也可以去我们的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交流一下。好了，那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